谁啊？简阳。他跑这儿来干嘛？我怎么知道？成哥，我估计就是你那一句床上瑟瑟发抖。在座各位都是不会抓住你的。以后要 CK 战队打野和 ZGDX 中单在比赛里面表演一波中野联动就拉闸了。可以啊，这弹幕挺丧。闭嘴。哦。他们抱上了，我瞧，这是闻者心痛，听者流泪啊！哎，跟你去干嘛？买糖去。有遗传病是还吃糖？买回来看。成哥。你跟他和好了？没有啊。那他抱着你干嘛？你怎么看到的？管我怎么看到的？那是友谊的拥抱。当我三岁小孩啊。队长，那你来干嘛啊？不是说了吗？买糖去了。我怎么觉得你是来搞事情的？什么搞什么事情？你凭什么这么说？少女的第六感。你这种迟钝的像大象的人，还会有第六感？那你把你钱包拿出来看看。看什么看？谁给你的勇气啊？梁静茹。幼稚。那个人是你的相亲对象吗，成哥？嗯，算是吧。哦。再敢跟他眉来眼去，下次恐怕要当着他面法式热吻才能打消他的念头。没有眉来眼去。你当我瞎了？知道了，你先把我头放开。不行，他还在看着我。你俩又背着我说悄悄话，比赛都快开始了，你们这样合适吗？有些人太膨胀了，想要拿万年竹。我问他想不想看见明天的太阳。当我没说。成哥，什么？你这么做，你那个相亲对象不会吃醋吗？不会，我已经回绝他了。但他说他不死心，非要试一试。连电竞是什么都不知道，有什么好试的？人家找男朋友又不是找工作，为什么要知道电竞是什么？因为我任性。哦，누나，우리둘이잘어울린대요。그죠。귀엽죠형뭐하는거예요여기서라이브방송하지마成哥平时不这么凶的你多吃点别紧张话那么多自己吃自己家成哥，打了你那么久的电话你没接，原来躲在这儿啊。我玩什么呢？捉迷藏啊。你挑的这个地方真令人出乎意料，不错，挺聪明。你什么意思？能不能好好说话？谢谢，我先走了，成哥再见。喂，找到他了，马上来。你把别人家战队的打野在安全通道里面搞哭了，什么意思啊？表面意思。嗯？他为什么要用那种哀怨的眼神来看你？
刚才他确实在安全通道里面，我也确实在。刚刚他确实是哭了，但是怎么说呢？你能不能好好说话？什么叫把对面家打野搞哭了？稿子不能随便乱用的。那他为什么用那种哀怨的眼神看你？那怎么就是哀怨的眼神？那你告诉我那是什么眼神？你不觉得那是崇拜的眼神吗？那是被驯服的眼神。切，他们人呢？你搞这种事情还想他们等你啊？你说你跟战队队长这个头衔是不是有什么仇有什么怨啊？打两场比赛收集两个队伍队长，机油啊 ？OPI2020限量发行邮票吗？你闭嘴吧，你也是队长。哥，刚才电话响半天了。谁啊？好像是你女朋友。陆夫人，我不是故意看的。闭嘴，不是那个陆夫人。喂。干什么呢？打了这么多遍电话你都不接，你在忙什么重要的事情？慢点说，急什么？口齿都不清了。而且你不是在开会吗？你怎么溜出来了？你公司要倒闭了，让你这么乱来。语气亲密，这种像埋怨又不是埋怨，是纵容的语气，视女朋友无物。我队友啊，什么夸他干什么？人家比赛打得好，我夸他怎么了？我去趟洗手间，你们先吃啊。你这是怎么了？满眼盛着酸，是在吃醋吗？别发疯了，少女，你不配。好了，肯定好看。嗯，你来深圳？你来深圳干什么呀？我全国比赛开始了，我没时间陪你瞎闹。瞎闹？陆月没和你说吗？陆月什么时候和我说过？你要想见他，想让他回去，你自己去联系他。你别总拿离家出走来吓唬我，行不行？没事吧？我妈。好了，我知道了。这世界很酷。